开始就轻松起来啊了。吞噬鬼，你我约束，爱我话讲不准你用三角竞争，我无用三角竞争，你对我是毋是心服口服的？心服口服，我讲你是太厉害了！野人吞噬鬼，回去吧。报告你的主人李路车之前，是李路车下条件输给我。叫你老车有够力，面对我花空感动啊！好啦好，你的交代我会多得咱转达啦。